大家好，我是恩主公医院神经科的李医师，那同时也是睡眠医学学会的专科医师。那今天要为大家介绍阻塞型呼吸中止。那所谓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呢，它就是咽部的一些软组织不正常的增生，或者是肌肉张力不足，那造成在睡眠的时候呼吸道会反复的塌陷阻塞，那这会造成呼吸暂时的停止。那造成身体处于一个慢性缺氧的状态。那睡眠呼吸中止会让身体长期的缺氧，那长期的缺氧会造成一些慢性的发炎。此外，交感神经也会正常的过度活化，那这会导致一些严重的并发症风险上升，像是心肌梗塞、心律不整、脑中风。另外，睡眠的障碍会造成白天的注意力不集中，而导致意外发生。像是开车开到一半，因为晃神、打瞌睡而导致车祸。那容易造成睡眠呼吸中止的情形呢，最大的原因其实就是肥胖。那另外，男生也比女生容易发生。那抽烟酗酒长期使用一些镇静剂，或者是慢性的鼻塞、鼻炎，或者是脖子比较粗短的人，那这些原因都容易造成睡眠呼吸中止的发生。呼吸中止呢，它最常见的症状就是打呼。另外，病人会常常睡到一半呛到，或者因为睡不好，常常在半夜清醒去上厕所。那白天的时候呢，会因为脑部的慢性缺氧而造成头痛。另外，也会造成注意力不集中，情绪容易发怒，那记忆也会因此而衰退，而导致一些人际关系或者工作上的一些问题。所以，假如有这些状况的话，建议就到医院安排一个睡眠多项生理检查。那这个检查呢，会同时监测脑波、心电图、口鼻呼吸的气流，还有胸腹呼吸的动作，还有肌电图、血氧浓度等非常多的生理真相。那这些真相可以帮助我们判断是否有呼吸中止，或者其他易睡症、睡眠癫痫等等睡眠障碍的一些疾病。那关于治疗的部分呢，假如是轻度的呼吸中止，可以采取生活形态的改变，就会有帮助。比方说运动、减重、戒烟，或者睡觉的时候采取侧睡的姿势。那假如是中重度以上的呼吸中止，那就建议要接受标准的治疗，也就是前面这台所谓的持续性阳压呼吸器。那这个机器呢，它会产生一个持续性的正压的气流、气压，那去持续的畅通呼吸道。那借此来改善缺氧跟打呼的状况。那假如这个治疗不适用的话，另外也可以采用像是牙科去定做一个止鼾牙套，或者去耳鼻喉科接受一些软组织咽部的手术治疗，比方说像是扁桃腺的切除术等等。那这些治疗呢，有助于改善症状，那防止以后比较严重并发症的产生。好，那假如有以上这些相关的症状，或者任何睡眠相关的障碍或问题，那可以来到恩主公医院的门诊或者睡眠中心进一步的咨询，谢谢。